男子醉醺醺，满脸嗜血的坐在救护车上面，态度相当不耐烦。没想到下一秒，男子冷不防的挥起右勾拳，往一旁远景的头部揍了下去。警方立即将他上铐，到了医院后，男子情绪更加不稳，在病床上不停扭动身体，甚至使出无影脚朝远景头部猛踹。遭到重击的远景抱着头痛苦的缩在一旁，男子还一脸无所谓的试图挣脱手铐。男警的话是，不管男警女警，就是在眼镜的时候，可能就是他的攻击点的时候，导致就是眼镜破掉，然后就是变成脸部也会受伤。这一事件发生在基隆25号凌晨2点，打人的邱姓男子和朋友相约唱歌，酒过三巡后到基隆庙口夜市吃宵夜，途中与人发生斗殴，远景感到现场浑身酒气的男子持续大闹，甚至出手殴打警察。男子嚣张打人，让警察无辜受